Hello， 大家好，现在我到达这个大理洱海边了。刚刚从那个宾馆出来，然后扫了一辆电动车，刚刚骑到这个洱海边啊，准备在洱海边这边租一辆电动车呢。刚刚去问了一下，那个老板说1个小时的话是最低15块。说我现在都马上3点钟了啊，他说租到他下班，估计可能5、6点下班，他说要50块。好像最低要50块，后来我就没有租，我感觉不划算，1小时15块有点贵。然后现在3点钟到5、6点钟，也就是2、3个小时，他说最低要50块，然后我就没租。我现在就沿着这个海边走一走，我等一下看找个公交车，然后绕这个海边走一圈。今天的话，大理这边还是有点热啊，中午稍微有点热，没有丽江那块舒服。昨天在丽江那里起雾还舒服，一热的话都不热。今天在大理这边的话，比丽江的话要稍微热一点。这个是海边啊，我现在沿着这个海边走上个几个小时。今天在大理这边逛一逛，带大家在大理这边溜达溜达、转转。明天的话，我从大理坐车去昆明，看海边的风景非常美。我这人就是不太会拍风景，我这人就是拍旅游我不太会拍，拍旅游拍风景的话，我不太擅长这个讲解。你看这后面的这个景色很好，景色很美。这个海边公园的话也很漂亮，真的非常漂亮。哎呀，这个海边公园的话，比丽江那一块的话要好玩，风景的话要好。现在我沿着这个海边公园在这边走呢，景色非常美啊。然后我身后那里是洱海，游客特别多，游客非常多。哎呀，我没来大理之前，我还以为这里游客少，结果今天我走的这个洱海边，游客多得不得了。昨天下午我去的那个大理古城，大理古城里面全是游客，人非常多。我还以为游客都在大理古城呢，结果我今天在这个下关这一块，这个海边这边的话游客也不少，游客也很多。这边的话海风非常大啊，海风吹着特别舒服。哎呀，真的太舒服了，景色非常美。我给大家把镜头转过去看一下这边的景色。这边的话可以看到对面，大理的高楼大厦，大理的市区啊。大理市区的话还是挺繁华的，我感觉建设的也挺不错的啊，建设的也非常美，海滨城市啊，一望无际的大海，景色真不错，景色的话还是可以的。这边也是个城市，大理的这边建设的很漂亮，大理这边的话，高楼大厦比丽江的话要多，整个城市的这个硬件设施啊，比丽江的话要建设的好，整个城市风貌要比丽江的话要繁华。丽江的话是一个纯粹的古城，没有什么现代化。大理这边的话，古城那一块的话就是比较古老，一到市区这一块的话还是非常一到市区这块的话还是非常的现代化啊。城市建设的非常漂亮，非常美，现代化程度很高，而且城市的话也更加漂亮。我这个人的话就是不太擅长拍风景，不太擅长拍旅游。人家拍旅游拍风景都讲的非常好，讲解的那个非常到位啊，那个解说的就是很动人啊。我这个人因为这个文化比较少，口才比较差，整体的这个知识储备比较少，知识面太窄，所以我拍旅游的话是个短板。拍旅游的话，我不太会讲，不太会去解说，去讲解，因为知识太少了，实在不知道说什么。来来回回的话就是太漂亮了，非常美。再下来也不知道该讲什么词汇了，词汇量太匮乏了，没有什么可讲的。所以我拍风景的话，真的是我一个短板。你看这么美的风景，这么漂亮的大海，在我的这个
比下，就显得很苍白，显得很空洞，显得没有那个，显得没有那么美哦。所以我这个人是拍自己的生活拍习惯了，我几年以来都是拍自己的这个日常生活，所以我只会拍自己。只会拍这个每天的生活，每天吃什么就拍什么，每天去干什么就拍什么，每天的生活是什么样子的我就拍什么样子的，就只会这样。然后去拍景色、拍风景、拍这个旅游的话，确实是我的短板。再美的风景，我拍起来都是显得很空洞啊，没有灵魂，确实没有一点灵魂。这边是一个海边大道。这条马路非常宽啊，车很多。这一块有很多这个观景酒店啊，很多海景房。这一条路边的这个酒店都非常贵啊，都是大几百，上千的这个酒店。因为这块的话都是海景房，所以特别贵。我现在继续带大家看洱海啊，这里有。大理这个地方的话，冬天的话是非常好。冬天的话，在这里自驾的话是挺舒服的。冬天来这里挺不错的。大理这个地方真的比较适合，就是咋说呢，比较适合生活啊。因为这里气候各方面都比较好，物价的话也不算太高一年四季如春啊，适合宜居。这边的话是个云南著名的旅游城市啊，游客非常多，一年四季的话都是游客非常多，不像其他地方，旅游的话分季节，分淡季和旺季。大理的话不分淡季和旺季，一年四季都是旺季。因为它这里风景好，气候好，所以它一年四季游客都非常多，夏天游客多，冬天游客也多，所以它这里一年四季都是旺季啊。什么时候都游客非常多。我继续带大家在这里逛，继续带大家在这里玩。景色不错，这个景色真的太美了，阳光明媚，风和日丽。这块还有一个景区啊，是爬山的。这块可以上到这个山顶，上到山顶的话，可以看到整个大理的这个美景。上到山上的话，大理景色是一览无余。户外运动，品魅力大理，真不错。继续带大家逛大理。大家看一下，有很多人在这个海边洗脚呢，在海边就是泡脚，在这里游玩。对面的话就是大理的美景。那边有一条大船，这个船的话应该是一个什么游轮，游客非常多，景色也非常美。这个再美的风景，在我的这个镜头里面，我感觉都是苍白无力。最主要还是我这个文化底蕴，知识手臂太少了。对这个景色的话，我还是缺少一些华丽的词汇去描述，词语太穷了，真的不知道用什么华丽的词汇去描绘这个美丽的风景。好，现在我继续带大家游玩，有好的风景的话，我就给大家拍下来。其实我知道我拍风景，没有多少人愿意去看。一个是我拍风景拍的不好，这个是事实。再一个就是很多网友他更喜欢看我去找老婆，看我去谈对象。大部分人还是喜欢看我就是出国谈恋爱找老婆这个事情。因为关注我的这些粉丝大部分人他对这个旅游不是特别感兴趣，他们就想看着我什么时候能找到老婆，什么时候能脱单，什么时候能结婚。
他们最关心的是我的终身大事，所以我拍团练、拍找老婆的话，大家就是积极性比较高一点，就是相对来说比较喜欢看。我拍风景的话，大家这个积极性没有那么高。在洱海边逛了一中午，逛了整整一中午。现在下午过来在这里吃一个炒饭，吃个炒饭，然后回宾馆休息啊。明天的话就要坐高铁去昆明了。明天的话离开大理，在大理这边待了2天啊。今天在洱海边逛了一下午，现在吃完饭，再逛一下，然后回宾馆。吃了一个10块钱的炒饭，鸡蛋火腿炒饭啊，吃了一个炒饭。现在吃完饭了啊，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啊，今天就不拍了，也就不讲了，然后明天到了昆明以后给大家再拍，谢谢大家。